声音里默哀一分钟。每到秋季，在台北马场町都会举办政治受难者秋季追思会。在上世纪50年代，台湾白色恐怖时期，大约有4000多人被枪决，10多万人受难。你们举起了枪，你们对准了我的胸膛，你们枪毙的不是我，你们枪毙的是真理。2009年的马场町秋季会后，一位来自上海的潘真先生来到了台北辛亥第二殡仪馆。他这次来台北，除了参加纪念活动，也想试图查询到父亲遗骸的下落。当年他的父亲也是由大陆去台湾，随后在白色恐怖时期与家人失去了音讯。在管理处，潘真查阅到了一本无主骨灰罐名册，也就是在这本名册里，他发现了一个关于朱峰，也就是朱承之的重要讯息。他认为在这个名册里有一个名字，朱承之呢写成朱赞文，他认为这是个笔误，啊，那么朱承之一连起来就变成朱赞，之变成文。的确，如果较为随意的书写，朱承之和朱赞文极其相似。朱宏源在管理处也找到了那本无主骨灰罐名册，他发现朱占文的名字上下有2个编号。这上面一个号码，底下一个号码，上面呢叫做编号，底下叫做照片编号什么的，那我就想应该就是编号啊，不可能是照片编号，因为我是找这个东西，不是找照片啊，所以就寻了上面那个77号去找。在殡仪馆一位刘姓先生的指引下，朱宏源来到了一座纳骨塔翻检。没有安葬的无主骨灰罐大都存放于这里。你看到处找，哎，没有啊，没有77号的，到这个没有啊，那可能在别地方。第一次实地寻找没有任何收获，回家不久朱宏源就病倒了。事后他曾开玩笑说，那里阴气太重，被煞到了。第二次再去，朱宏源特地叫上了2个朋友，一位是同样从事历史研究的王靖宇，另一位是虽并无交道但却非常热心的牧政处工作人员雷元荣。雷元荣把他们带到了一处政治受难者墓区，考虑到朱峰的身份，他被埋在这里也有可能。6张离政治受难者墓地发现于1993年，曾震动台湾。这个人叫曾梅兰，他的哥哥在白色恐怖时期被枪杀后尸骸不知去向，多年来曾梅兰坚持寻找，并拜托邻居朋友帮忙留意。偶然的一天，曾梅兰的这个邻居徐广进发现了重要线索。因为他到市场买了那个田螺，田螺他要炒田螺下酒，那客家人的口味就是炒田螺要放一点紫苏，他就想到山上去采一些野生的紫苏，结果到山上就发现，哎，有几根那个小石头，就是
那之前郑梅兰有跟他讲说，你如果在墓地里有发现他哥哥的墓冢，要跟他讲。那他就试着去看，拨了一下，看到那个石头上面有刻字，那显然就是墓碑，而且是一个姓徐的。那他想到就说，哎，郑梅兰他哥哥好像叫徐什么，那他就把这个讯息告诉郑梅兰。曾梅兰立即上山，把覆盖的土拨开，果然就是他哥哥的墓碑。不仅如此，同时又发现了另外三个跟他哥哥同一天被枪毙的难友的墓碑。而接下来他们陆续发现了201个坟冢，这一物证让台湾社会重新重视那段一度被掩盖的历史。因为这个历史以前是不能说的啊，那后来我们写了一些东西，人家也说你这个是虚构的，没这回事。那可是到了1993年，时间到了，石头也会讲话，历史它就是真正的一个历史的证物。那么，在这201个受难者的墓碑中，是否能发现朱承志的名字呢？朱宏元他们一块块清洗墓碑上覆盖的厚厚泥土青苔，都没有发现期待看见的名字。两次没有结果的寻找，让在这里工作了几十年的雷元荣很诧异。他凭借对这里的熟悉，趁休息日多次到山上去寻找线索，但依然无果。那我本来是想回复朱教授啊，哈，就说可能找不到了，那朱教授跟这个王老师啊，就是说他们当初的那种，就是他们的行为啊，让我蛮感动的，就说这个到底是这么重要吗？其实我当初并不了解这个人物他的背景。雷元荣努力搜寻脑海中关于那些无主骨灰罐的信息，他突然记起在山上的11墓区有一个小型的纳骨塔，那里也存放着许多无主骨灰罐。77号骨灰罐是否有可能在那里？一天清早，雷元荣叫上了朱宏元和王靖宇一起来到了这座小型纳骨塔。这个小型纳骨塔位于深邃而偏僻的山坡下，由于人迹罕至，地面布满了厚厚的青苔，即使是在这里工作的雷元荣也觉得阴森恐怖。那个地方蚊虫啦，这个虎头蜂啦，甚至在搜寻的在找寻的过程有看到什么蜈蚣啊，很毒的蜈蚣啊，还有甚至有蛇啦。其实让我心里产生蛮恐惧的。蟑螂特别大，扁扁的，没看过那种蟑螂，有的还白色的。我蜘蛛网先把它粘掉。常年无人光顾，锁都有些生锈了。可以了，我先闪一下，先闪一下，透气了再进去，是吧？雷元荣第一个走了进去。亲自去了，我一看真的傻眼了，600多个都是用麻布袋装的，而且外面都是用那个油漆啊写上编号，写上编号的时候，就是说已经有的已经模糊不清了，几乎绝望的时候，因为那个它这个进去很小，然后一格每一格里面呢大概有50个，不过都摆乱了，底下大概50个可是也乱掉了，然后就一个一个搬。搬到最后出现的就是77号，大概最后5、6个在最里面搬到那里，找到77号，好高兴。那一刻
朱恒元真是无法言语的喜出望外。三个多月里上山多少次，这一次终于有了结果。那我岳母这个这一听非常高兴，说找到了。有一天晚上就给我们打电话，这老人老了以后很天真的说，哎，林阳，我们找到了，赶紧买票上台湾，买船票买飞机票，你看啊，咱赶紧走。2010年4月，北京的天空还透着一股乍暖还寒的凉意，李阳第一次见到了因学术交流短期来京的朱恒元。晚上在街边的一个小饭馆里，他们就接下来要做的事做了沟通。你要解决就是你找到的东西你得亲眼所见，找到烈士的遗骸，此事已成为朱恒元自己的心愿。他畅快地答应了李阳的请求，但此后半个月过去，李阳却并未收到来自朱恒元的任何消息。他不禁担心起来，在数次催问下，朱恒元终于有了回复。原来就当朱恒元再次来到骨灰发现地确认时，却发现了不曾预料的严重状况。没打开，毕竟还是没有把握，所以就请碟仙再带，就进去看，就把七十七再拿出来打开一看，哇，糟了，里面写一个男的名字，不是朱成之，完了。也就是说，骨灰坛上的名字和袋子上红油漆写的编号并不相符。没有迟疑，朱恒元他们决定继续找下去。找寻的过程也是与朱峰一步步走近熟悉的过程。朱峰那种对信仰的坚持让他们震撼与感动，也给予了他们一路找下去的力量。1950年前后啊，这很有意思的一个时代。这个时代在以前没有，在未来可能也没有。这个时代里面，竟然大家为了追求理想到这种程度啊！朱成之是一个非常好的典范。他为的也是一个主义，为了一个党，为了他的那个认为的理想，出钱出力，最后呢卖了生命。哇，这个真了不起，这个、不是普通人。所以可佩，所以觉得值得。由于朱恒元临时有了份研究任务，雷元荣便开始了单枪匹马的努力。他回头查看名册，77号如果不是，会是233号吗？再回去找那个，然后就找，始终都是找不到，我几乎都没有信心了。几个小时过去了，没有查到的骨灰罐越来越少。抓到后面真的都快绝望了，剩下一两个。如果这次再找不到，朱峰遗骨的找寻之路就真的看不到希望了。雷元荣期待着奇迹的出现。是不是可不可以显显灵啊，让我再快点找到啊，不然的话我真的要放弃，我不找了。所以在这一刻就是说让我讲了这句话了以后，我再重新找，真的奇迹就出现了。就在仅剩下的一两个骨灰罐中，雷元荣终于找到了233号骨灰坛。这是一个淡黄色的小骨灰坛，盖子边缘已经破损，上面写着朱成之。有了上一次的教训，雷元荣叫来朱恒元一起进行确认。这盖子一打开的就是骨骸没有多少个，大概只有少许的骨骸，然后盖子上面就写得清清楚楚，就是郑恺写的那个朱成之本身的名字。所以我们俩就很确定这个就是
公园。在祝贺他的成功之余，希望能按照之前在北京的商定和委托，由朱宏元带领珠峰遗骸。朱宏元爽快答应了。通过一番努力，他取得了一份极为重要的法律文书，台北市殡葬管理处确认朱承之骨灰存放于该处。但在接下来其他手续的办理中，朱宏元遭遇了外界的压力与麻烦。这个时候我意识到，这个时候依靠台湾的朋友是不行了，要依靠我们自己了。首要的任务是要公证朱峰与朱晓峰的母女关系，因为只有凭借女儿的身份才能向台湾方面申请领回骨灰。但这一看似简单的证明，对朱晓峰来说却是一个莫大的难题。他是当年做秘密工作派遣过去，他的身份证件甚至于姓名都是假的，他更不会证明他有子女在大陆，也不会证明他大陆子女是谁，什么都没有。当年朱峰赴台时随身携带的只有这张名为朱静的身份证明。朱晓峰工作生活在南京，所有公证文书都必须在南京办理。不仅如此，由于朱晓峰至今仍是军人身份，所有的档案资料都在军方保存，难以调取。始终在强调女儿请妈妈回家这个主题，这个主题你说不感人吗？几十年了，女儿也80多岁了，再不把妈妈请回来，连见妈妈骨灰盒的最后一瞬间的可能性都没有，想尽办法去以情感人，给公安处的朋友去讲故事，就又不敢讲得太白，就跟他们交代，这是一件非办不可的大事，这是一件办成了以后一定是一件很大很大的好事，就这样去感动人家，然后呢一步一步去做。在朋友们的帮助下，李阳终于拿到了这份重要的亲属证明。他在向大陆有关部门陈情后，又满怀信心地向台湾方面递交了赴台领取骨灰的申请，并迅速得到了回复。结果是你去不了台湾，还有限制，这个就是军政人员不行，恰恰朱晓峰是军人。距离骨灰找到已经几个月过去了，盛夏进入了秋季。在此期间，原本年事已高的朱晓峰因一次手术大脑受到了影响，许多事情在他的记忆中越来越模糊了，但他唯一清晰惦念的人是母亲何时能回家。这些情况都催促着李阳必须尽快想出运回遗骸的途径，由于此事特殊，只能秘密进行。通过与大陆多个机关协调和热心人的帮助，9月份，李阳与台湾的一家公司取得了联系。中国生命集团，台湾高雄的一家殡葬业公司，同时也是中国殡葬协会成员。海基海协的两会的一个有一个制度，让老兵回家，过去哈。那当然，我们之前也帮忙过有几个往生者，也很平安顺利的回内地，所以我们公司是有经验的。刘天才热心地答应帮这个忙，而那时李阳并未告知对方有关朱峰的真实身份。但很快刘天才就感受到此案例的与众不同，办理起来相当周折，仅仅家属关系的确认就历经7-8个来回才终获官方认证，而最重要的一份文件还发生了丢失。掉了以后的当下，刚好有路边的人善心人士捡到了一个这个小包裹，这个善心人士呢就立刻打电话到我们公司来，因为收件人
会留下电话号码。我的秘书潘小姐呢，她一听到电话，哇，吓了一身冷汗，赶快跑去见这个善心人士，就把这个文件给取到了。2010年12月8日，珠峰烈士的骨灰，终于从台北孤独清冷的纳古塔，被迎回了高雄生命集团的灵堂。在这里暂存一晚后，就要踏上回家之路。2010年12月9日，一个清冷的冬日，航班从台北准时抵达北京，珠峰烈士遗骸悄然抵达大陆。在首都机场贵宾室，刘天才先生亲手将烈士遗骸交予他的后人外孙女徐云初、外孙女婿李阳手中。这是一枚失落的原子。从未有过这样的安宁。一生中，他觉得此刻距离母亲如此之近。